网站昨天发布视频，向网友解密中央巡视工作。视频介绍了巡视工作分为巡视准备等六个阶段，这是中纪委网站首次以视频的形式解读中央巡视工作。中央巡视工作领导小组办公室的内景也在视频中遭到曝光。私营太空探索公司 SpaceX 今天公布了昨日猎鹰九号火箭回收着陆失败瞬间的视频画面，只见火箭逐渐降落在回收平台上，却在落地瞬间发生倾倒，随后爆炸。该公司 CEO 伊隆·马斯克发布推特称，火箭倾倒可能是因为着陆时横向速度过高。值得庆幸的是，由猎鹰九号搭载的龙飞船正在飞往国际空间站，为其运送补给。今天上午9点左右，浙江温岭市一家工厂发生火灾，现场火势凶猛，浓烟滚滚，多辆消防